佛法是工具，没有正确的工具，能灭苦即是正确的。佛法不是在统一言论，佛法是表达的工具，表达内在的痛苦，并不会因为佛法的言辞正确而免遭受苦。花了很多时间要去统一佛法言辞，终究不敌言语的虚妄本质。真理不属于言辞，真理属于个人的受用，真理属于个人的生命历程。年轻是锦上添花，老病死是必经之路。以老病死检验你心中是否有跟佛一样的真理，能通过老病死的检验。明文利养亦是检验，思明有苦否？思闻有苦否？思利有苦否？思养有苦否？老病死是大检验，明文利养是中检验，起心动念是时时检验，斗争坚固是迈向无一法可得的起点。因善念故，法执渐消；因恶行故，恶生淫恼。